年展开世界巡回演唱会，近期唱到北京，信大票歌迷前往朝圣，不少大咖明星也都被募集到现身演唱会支持，竟有粉丝捕捉到金马影后周冬雨的身影。只见画面中可以看到周冬雨打扮相当低调，穿着一身黑色上衣，放下一头及胸长发，整个人看起来仙气飘飘，而底下裙摆开叉的设计让她在走路时会若隐若现，露出纤细小腿，整个人看起来相当清新有气质。在唱到嗨歌时，她也高举荧光棒在底下挥舞，感觉整个人超级投入。不少参与的歌迷则纷纷大赞周冬雨本人超现，而且自然不做作，重点是整个人超娇小超瘦啊。